大家好，今日係2023年10月28日，我係 Health Guide 668，小林健康指南。係分享之前，請你哋撳下個訂閱掣，打開個小鈴鐺。如果鍾意我嘅頻道，俾埋個 like 我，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多謝大家支持。今日同大家講下扁鵲鳥願在扁康第2章2和年齡無關的猝死。上有出眾才能的人無法施展才幹，年紀輕輕就過世，還有什麼比這更讓人悲痛呢？心臟停止跳動或者本人沒有察覺疾病發作，在發病24小時之內突然死亡就叫猝死。在免疫力下降時候，異物進入肺臟導致肺泡壞死，這時如果肺炎病菌侵入，在沒有察覺的狀態下，或在睡眠中突然死亡肺炎，或是心血管破裂、大動脈瘤破裂、心肌梗塞、急性心力衰竭等，上述這些急性發病導致心臟機能停止，這是典型的猝死原因。猝死和財富、年齡、能力無關，在任何人身上都可能發生，所以不能掉以輕心。人氣頗旺的烏龜組合領隊林成勳、著名模特金佑利、搞笑藝人金亨坤都在一夜之間奔赴黃泉，令人惋惜。溫差大的時候更需要注意，在免疫力下降、血管收縮同時血壓也會上升，對心肺機能產生不良的影響就容易出問題。胸口疼痛或者消化不良似腹痛、呼吸困難、冷汗、眩暈等情況一出現，就應盡快去就診。由於經常加班，感到疲勞和壓力大，工作會增加猝死危險，所以需要特別注意。外出之前在室內做5分鐘的伸展運動，避免食用能使血壓上升鹹辣食物。體內尼古丁是導致呼吸和心臟肌肉所需氧氣供給急劇減少，引起血管壁炎症的元兇。因此最好要戒煙，多攝取各種蔬菜和水果，堅持每天運動30分鐘以上，以感激心情快樂地生活。雖然命運無常，但至少可以從猝死的危險中解脫出來。沒病不代表健康。一個窮困年輕人失去了父母，生路渺茫，於是他去投奔遠方的親戚。中途感覺口乾舌燥，用路邊泉水解了口渴以後，在疲憊之中進入了夢鄉。不一會兒，一輛豪華馬車到這裏停下，一對老夫婦從上面下來，原來他們也是來喝水。這對夫婦是附近城裏有名的百萬富翁。喝了泉水以後，老奶奶對老爺爺說：老頭子，你看那邊睡覺的年輕人，怎麼那麼像我們去年死去的兒子？我現在想起兒子還很心痛，我們把那年輕人叫醒做我們養子吧。是啊，和我們孩子真是一模一樣，不過看他那麼疲憊，怎麼能把他叫醒呢？算了吧，不行，看他穿着，生活肯定不好，讓他做養子以後繼承我們財產，對這個年輕人也是好事。那也不好吧，我們也不知道他的情況，不能擅自作決定。還是走吧。老夫婦上了車繼續趕路。一直在樹林裏守着的小偷看到老夫婦離開後，立刻來到年輕人身邊，翻遍他的口袋，把值錢東西全部掏了出來。這時年輕人翻了個身，小偷以為吵醒了年輕人，於是把刀拿出來對準了他的脖子。但是年輕人沒有睜眼睛，繼續打着呼嚕。小偷想，這小子看到我了卻還裝睡，那樣話就得殺了他，以絕後患。於是拿起刀對着年輕人的臉，看他睡得很安詳的樣子，又不想殺他了，於是帶着東西消失在樹林裏。過了很久，年輕人才醒來，就像什麼都沒發生一樣，踏上去親戚家路。幾分鐘之前差點成為百萬富翁養子的命運和差點喪命在小偷刀下命運，就在咫尺之間擦身而過。不過年輕人卻什麼都不知道，繼續趕路。
我們身邊常有人在出了事故，陷入困難或者面臨死亡時候才感覺到，原來這樣事也會發生在我身上。但是事情過去話又像沒發生過一樣繼續生活。現在身體沒有病就認為我很好，但是我們身體沒有明顯症狀不代表完全健康，只是現在沒有病，明天後天會不會健康惡化或是得重病誰也不知道。當我們突然聽到朋友噩耗，驚訝於平時那麼健康朋友怎麼會這樣。這種情況其實不是那麼健康朋友，而是看起來健康朋友。而你也不例外，只是像故事中的年輕人一樣，不知道在自己身上發生了什麼事而已。待續，本文選自徐孝石扁鵲鳥願在扁康一書，有刪減，支氣管擴張肺纖維化，肺氣腫全都改善了。我是住在美國華盛頓州的張女士。今年82歲，我在很年輕的時候就有鼻炎、皮膚過敏。70年代初期，生完第一個小孩後，身體非常虛弱，經常咳嗽，容易感冒，而且每次感冒幾乎都落不下我，還要很長時間才能恢復。後來我看醫生，檢查發現是支氣管擴張症。1982年出現第一次咳血。以後每年都會有1、2次咳血。2015年病情開始加重，大概3個月咳一次血，通常是在晚上臥床後或早上起床前，感覺口裏有東西往外冒，去水池一吐就是一大口血。因為睡眠不好，感覺病情不斷惡化，去醫院檢查確診是肺纖維化、肺氣腫，整天都是昏昏沉沉的，沒精神。回大陸住2個月左右，沒有一天是舒服的，一直都在感冒。看過很多中西醫，甚至住院治療都無效。後來我聽說扁康丸對治療肺部疾病效果很好，決定試一試。從2016年10月底開始服用扁康丸，服用1瓶後覺得食慾好了，睡眠好了。2017年3月咳血2次，每次大約10毫升，比以前的咳血量還大。詹生看到我這個樣子非常緊張，我就打電話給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諮詢，得知這是治療過程中的排毒反應。我曾經也動搖過，要不要換別的藥試試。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的客服說，你也治療了幾十年，中藥、西藥試了那麼多，你的身體反而更不好了，這說明以前用的藥都是沒什麼效果的，請你把心放下，還是堅持服扁康丸吧。我想想也有道理，就繼續服用扁康丸。到2017年12月底，7個月過去了，再沒有出現過咳血這種情況，而且超過半年沒得過感冒，在我記憶中還是第一次。那期間我的體重比服用前增加了10磅多，食慾好，消化好，睡眠好，人也有精神有力氣了。扁康丸讓我的身體越來越健康。徐孝石院長簡介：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的研究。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肺為五臟六腑之首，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從根源上解決哮喘、鼻炎、皮膚病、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哮喘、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的主講人，著作包括《扁鵲鳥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在全世界華人中有巨大的影響力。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支持小林頻道 Health Guide 668，下次再見，拜拜。